2024年度施政报告，施政重点：坚定维护国家安全、社会稳定。特区政府坚定不移贯彻总体国家安全观，进一步落实爱国者治澳原则，完成修改行政长官选举法和立法会选举法，并修改就职宣誓法及相关法规，严格执行维护国家安全法，加强维护国安部门的人员编制及资源投入，全力支持国家安全事务顾问和技术顾问依法履职，同时持续加强爱国主义教育，传承民族精神，增强居民的国家观念，发展壮大爱国爱澳力量，着力推进城市安全体系建设，深化智慧警务，进一步优化网络安全，全面预防和打击犯罪活动，并加强民防中心的应急及防灾抗灾工作。